第841章，封卫塔82层。什么？依依圣女和丁界再次异口同声的惊叫。封卫塔只有81层，而且现在他们三人全部都在81层。81层根本就没有任何金色的阶梯，他们还怎么去82层？哪里来的82层？丁界疑惑地问道。叶墨却答非所问地说道，那哪里来的81层？丁界更是疑惑了，81层本来就有啊，大家都知道封卫塔出来后就有81层。依依圣女却沉默下来，他似乎明白了叶墨的意思。果然，叶墨说道，封卫塔无论在里面还是在外面，你的神识可以扫到更多的地方吗？不能。丁界毫不犹豫地答道，所有的人都清楚，封卫塔只能看见一层的东西，根本就无法用神识扫到其余层面的任何东西。那封卫塔出来之后，有人来过81层吗？肯定没有。既然如此，是谁知道封卫塔有81层？叶墨说完，平静地看着丁界和依依圣女。两人虽然都明白了叶墨的话，却感觉到浑身凉飕飕的。是啊，既然没有人来过第81层，谁知道这封卫塔就是81层？这里没有通往第82层的台阶，难道我们就这样强行打破封卫塔的第81层上去？丁界疑惑地看着叶墨问道。叶墨摇头说道，这封卫塔不要说我们三个打不开，就算是先帝在这里可能也打不开。不过这封卫塔我感觉有如一个规则世界一般，你看不到顶也看不到边，只有我们找到了其中的一种规则，可能就自动形成了一条路，这条路我们可能看不见，却能通往第82层。这丁界和依依圣女顿时愣住了，找出一个封卫塔的一种规则，走出封卫塔，这是区区几个仙王能做到的？看见丁界和依依都看着自己，叶墨直接说道，我可以试试看，你们坐在一边等我，可能需要几个月的时间，也可能等这封卫塔开启的时候，我还没有找到真正的出路。丁界和依依圣女显然没有任何意见，如果时间到了，叶墨依然找不到出去的路，那只能跟随别人一起封王。就算是这样，他们到了第81层，总比其余的人要好的太多吧。但是我要说一点的是，一旦失败，你们可能连元神都留不下来。叶墨的话还没有说完，丁界就立即说道，我不在意。你都不怕，我怕什么？我也不在意。依依圣女毫不犹豫地说道，有正道圣地的机会，就算是一个普通的人都不会放过，更不要说依依和丁界这种精彩艳艳的仙王了。两人都不知道，万一失败了，叶墨却不会死掉，他还有今夜世界。不过这种话叶墨没有说，这个时候说这种话岂不是打击两人的信心？叶墨坐在第81层的中间，很快就进入了推演当中。三生诀运转起来，一种万物出生的道运很快就在叶墨周围慢慢的扩散开来。本来坐在一边等候叶墨的丁界和依依圣女立即就感受到了这一丝道运，两人很快就感受到了这丝道运的不同寻常。根本就不用任何人提示，两人都盘膝坐下，感受叶墨感悟中的那一丝三生诀道运。叶墨在用三生诀推演的时候还从未在别人面前过，这次在丁界和依依圣女面前施展三生诀推演，立即就让他们两人获益匪浅。依依圣女和丁界在叶墨感悟中的这丝道念下，修为简直是突飞猛进。他们的资质和叶墨何不同，两人的资质任何一人都比叶墨高出无数倍。叶墨的这种混沌功法道运一出来，他们就领悟到了其中的好处。平时一些不明白甚至无法理解的东西豁然贯通。时间在这中间渐渐的流走，一个月、两个月甚至10个月都过去了，可是这81层依然静悄悄的，毫无声息。9个房间的门敞开着，却没有一个人进入房间，三个人都在第81层的厅中间这样安静地盘坐着。叶墨在感悟这封卫塔的出去法则，而丁界和依依圣女却在感受叶墨推演的这一丝丝天地道运，这种无上的混沌功法痕迹。当第11个月过去的时候，叶墨突然睁开了眼睛，他已经模模糊糊地抓住了其中一些隐约的东西，但是这东西却无法真实清晰地感应出来。叶墨知道他已经没有时间继续去感悟了，只能醒过来，他想要用这种模糊感觉将那隐约的路抓出来。在叶墨清醒的瞬间，丁界和依依圣女的那种顿悟感觉就消失得无影无踪。两人正想说话，却看见叶墨一摆手，要说话的两人硬生生地将要说的话吞了下去，只是等候叶墨行事。叶墨忽然抬手在空中虚滑了几下，这才抬脚虚空踏了上去。丁界和依依圣女震惊地发现，原来空空的第81层大厅空间忽然多出来了一个隐隐约约的台阶，这个台阶若隐若现，似乎有又似乎没有。两人都知道这绝对不是叶墨的法术造成的，而是叶墨在这空间找到了一丝出去的规则，这才形成了这种规则阶梯。由此看来，这封卫塔的第1层到第81层的阶梯都是由规则组成的，只是那些规则很清晰明了，众人一看就知道。而这第81层到82层的阶梯规则根本就没有形成，他们这才不知道。就在此时，两人忽然听到叶墨的话，你们敞开自己的心神，感受我的神识指引。丁界想都没有想，
立即就敞开了自己的心神，完全不设防地放在了叶墨的面前。如果此时叶墨要动丁界，甚至只要一个意念就可以让丁界消失。依依圣女犹豫了一息的时间，就跟随着丁界一起敞开了自己的心神。她倒不是怕叶墨要害她，她毕竟是一个女子，而且还是一个圣女，一旦传出去自己的心神故意敞开被一个男的入侵，她这个圣女名声也等于毁了。她相信叶墨不会对她有什么其余的举动。果然她的心神一打开后，叶墨的神识意念就传到了她的意识当中，指引着她跟随叶墨前进。同时这神识意念还指引着她和丁界不断地施展控制落脚的地点和轻重，没有丝毫要窥探她任何秘密的意思。当两人的心神完全跟随叶墨一起行动后，叶墨再次数个手势打出去，同时又是一脚跨出。这一脚明明地跨在了虚空的地方，可是当脚步落下来的时候，叶墨的脚下再次出现了一个淡淡的虚幻阶梯。随着叶墨一步一步地跨出，他们三人很快就离开了第81层的地面。开始的时候三人好像还在81层的空间，可是当三人走了数十步之后，三人的身影彻底地消失在了这一层。丁界和依依圣女感受过叶墨的那种三生诀道韵，更是知道叶墨现在在做什么，两人不敢有丝毫的分心，全心全意地让叶墨牵引着前进。两人或者也知道此时他们就好像在走钢丝，一步踏错就不是进入风味塔的第82层了，而是被空间错位搅成碎末。叶墨更是知道在这种空间推演出路的可怕和危险，可是他没有别的办法，让他困在位仙塔终生不能挣到圣地，他绝对不愿意。就算是混沌世界可能会打破他不能挣到的可能，他也不愿意冒这个险。与其这样在他心里留下一丝阴影，还不如破釜沉舟一搏。正如他自己说的，只要有 1% 甚至万分之一的希望，他也想要去试一试。对他来说，亿万分之一的希望和 50% 的希望根本就是一回事。成功或者不成功，这是在拿小命冒险，但是叶墨相信他的三生诀。他的三生诀连神级功法都可以推演，更何况现在他已经是仙王了，谁能肯定他就破不去这种空间的出路？叶墨到了后面越走越慢，当进入风味塔的第11个月过去后，叶墨反而停了下来。一直和叶墨心神沟通的丁界和依依圣女此时知道危险，更是不敢说一句话。叶墨停下，两人立即停下。叶墨却沉声说道，应该已经到了，等我跨出去的时候，我们的心神立即就会断去联系，你们两人要在第一时间跟随我跨出去。明白。不用叶墨说，两人也都知道这才是最关键的时候。如果这风味塔真的是一个规则世界的话，那他们离开风味塔等于从一个位面跨入另外一个位面。叶墨推演出来了最合理的时间和线路，两人更是不能耽搁片刻，否则很有可能被空间错位撕裂，或者是落入无尽虚空之中。叶墨说完后没有动弹，大约过了十几个呼吸后，叶墨忽然说道，走。说完叶墨已经一步跨出。丁界和依依圣女都是仙王修为，更是不会耽误片刻，在叶墨跨出的同时，两人就跟着叶墨一步跨出。第1842章叶墨封王，几乎是同一时间，三人落在了一片雾霭缭绕的空中，丁界和依依圣女立即就感受到了浑身一阵阵的轻松。下一刻他们就看见了一个根本看不见底的巨大塔顶。我们竟然站在了风味塔的塔顶。丁界愣愣地看着这塔顶，他估计自己要回去说自己看见风味塔的塔顶并且站上去了，没有人会相信他说的话。没错，这里正是风味塔的塔顶。叶墨感受过风味塔的世界规则，出来的第一时间就知道这里已经不是在风味塔里面。这是什么？蛋台一站在风味塔的塔顶，指着脚下神识都扫不到边的一片雾霭问道。叶墨早已看见了这雾霭，现在蛋台一问了出来，他才说道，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这雾霭缭绕之下神识扫不进去的地方应该就是仙王碑。那我们岂不是爬到了仙王碑的最高处？等会封王岂不是最厉害的仙王？丁界震惊无比地说道。说完他立即就明白过来，这显然是这样的，也就是说他已经成了最厉害的仙王之一。叶墨却答道，这也不一定，我们从封位塔里面出来已经超越了封位塔的世界规则，仙王碑还能不能给我们封王还不清楚。就算是不能封王我也不在意了，我相信自己得到的好处绝对比封王要强的太多了。但台一立即说道，等我试试再说，我丁界现在就要封王。丁界说完就要跃下那雾霭缭绕之下的封王碑碑顶，只是他落在了那雾霭缭绕之上后竟然下不去。不等丁界说话，那雾霭缭绕的仙王碑之上就突然冲出了六个淡金色的大字，北辰仙王丁界。随着这六个大字出现，一道道的仙音环绕在三人的周围，似乎为北辰仙王相贺。咦，我是北辰仙王，竟然不用刻自己的名字，仙王封号就出来了，果然我比一般的仙王要强悍太多了，哈哈哈。丁界哈哈大笑，而那北辰仙王丁界六个淡金大字却屹立在雾霭之上并不消失。叶墨也很是惊异，
他想不到到了封卫塔的塔顶后，封王是以这种形式来封的，而且还是悬浮在先王碑之上的金色大字。这根本就不用说，也知道在先王碑广场上是看不见这几个大字的。但他一看的心里热切无比，立即也冲上了那雾霭之上，大声说道：酒饭先吃蛋台前来封王。又是一阵阵的仙音响起，数息之后，同样是几个淡金色的大字悬浮在那雾霭之上，天月先王蛋台一。两列金色的大字相距较远，却差不多高。无论是丁界还是蛋台一，都对自己的封王感觉到很是满意。丁界想到了叶墨还没有封王，连忙说道：叶墨，你也来封王，我很想看看你这种人会被封为什么王。叶墨其实自己也很想知道他被封为什么王，不等丁界说完，他就已经落在了那雾霭缭绕的先王碑之上。叶墨落在了先王碑之上，还没有开始说话，就听见四周轰轰的鸣响声响起，而且还连绵不绝，根本就不见消散。这是怎么回事啊？丁界和蛋台一愣愣地看着四周，却什么都没有发现，却只能听见这轰轰的声音在不断的增强。没有仙音，也没有什么金光大字。叶墨正想说叶墨前来封王，却又听到咔咔几声巨大的炸响在周围砸裂开来，同时数十道金色雷光在这周围环绕不休。这好像不对，叶墨没有继续封王，他想到自己的雷劫本来就有些不对，这封王不知道是不是和雷劫一般，如果真的出现什么意外，他也并不奇怪。就在这个时候，四排金色的大字缓缓出现，叶墨和丁界、蛋台一三人都震惊地盯着这四排金色的大字，神界消失，星辰不现，混沌重开，乾坤再殿，尘宿列张，阴阳分晓，三生永存，世名不朽。在这四排金色的大字上方，还有六个更大的金色大字，不朽先王叶墨。和丁界还有蛋台一的先王封号是竖着写的不同，不朽先王叶墨这几个字是横着写的，而且还是在那四排金色大字的正上方。这样一看，丁界和蛋台一的封王分裂在了叶墨封王的左右。好气魄的名字，叶墨，你的封号竟然是不朽。丁界啧啧赞叹了几句后，忽然说道：叶墨，你看是不是那消失的一界需要我们去拯救，所以让我们站在别人的头顶封王。叶墨知道丁界是心里开心无比，这才开玩笑说这个话，他却并没有放在心上。他也想不到自己的封号竟然是不朽，要知道这两个字可代表着永存啊。但是叶墨却并没有被这个封号弄昏头，丁界和蛋台一封王的时候都有仙音缭绕，而他封王的时候却是雷声轰鸣，闪电交加。更何况他还知道这个不朽先王的封号很有可能和他的三生诀有关系。我们现在怎么回去？丁界激动过后立即就想到了现实的问题，他们还要回去的。叶墨平静下来，现在丁界询问怎么回去，叶墨也知道回去绝对不是简单的跳下就可以了。我想等封卫塔开启时间到了自动会回去吧。蛋台一在一边说道。叶墨和丁界都点头表示同意，现在他们只要等封卫塔开启就好。虽然叶墨怀疑从这里离开也可以回去，可是却不敢肯定出现在什么天域，更何况他还要回去斩杀陆正群，岂能就此罢休？叶墨，你封王后准备回你的墨月仙宗，如果我回去还是在大赤天，要不我来找你。丁界搓搓手，很想和叶墨在一起修炼，那种好处简直比顶级仙灵拳还要胜上一筹。蛋台一知道丁界的意思，只能羡慕丁界，她是酒饭仙池的圣女，显然不可能跑到下天域一个宗门去修炼。叶墨却说道：我下去还有些私人恩怨要了结，等这些结束后，我还要去一趟混沌星域。这次我看见上天域十几人在那里晋级仙王，我也想去看看，别有什么好东西错过了，那可不合算。好，你等我一起去好了。那个什么天域的天主根本就不是你的对手，哪里还用在意？丁界毫不犹豫地拍手说道：就是想和叶墨一起去混沌星域。但他一犹豫了一下，看着丁界说道：我也去混沌星域吧，要不我们一起去墨月仙宗找叶大哥。此时蛋台一对叶墨的钦佩和信任已经是发自骨子里了，叶墨根本就是逆天的存在，连封卫塔的世界规则都可以找到，甚至能利用其中的规则从封卫塔里面出来，更何况叶墨还将他们带上了第82层，登上了封卫塔的塔顶。就算是这些都不说，凭借叶墨不朽先王的封号，还有封号下的那四排看起来就不一般的字，蛋台一就知道叶墨绝对是这现在仙界最顶尖的仙王，没有之一。好，如果我轻易灭掉了陆正群，我就在墨月仙宗等你，如果发生了意外，那就不好说了。叶墨保守地说道。丁界哈哈一笑说道：陆正群那个家伙，我不用神通就可以灭掉他。叶墨却说道：你不要小看那个陆正群，他可能没有你的资质，但他绝对不会比你差到什么地方去。之前他和我动手的时候，他肯定隐匿了修为，至于隐匿了多少，我看不出来。哦，竟然还有如此有趣的家伙。丁界立即就是改变了对陆正群的看法，
他相信夜墨的看法绝对不会错，因为他就是从第72层和夜墨一起过来的。如果夜墨有丝毫的错误，此时他们已经化为飞灰了。夜墨忽然看着淡台一问道，我向你问一个人，你知道郁金香仙子吗？淡台一惊异地看着夜墨说道，郁金香长老我当然知道，不过他已经离开仙宗数万年了，我也只是听过他的传说而已。至于他去了什么地方，我却不知道。叶大哥，你怎么知道郁金香长老？叶墨想起了在混沌星域的那个金色骷髅，只好说道，我听人说起过他，正好你和郁金香仙子是一个宗门的，我就随口问了一句。但台一虽然心里有些疑惑，却并没有大在意。郁金香仙子他也没有见过，只是传闻中的宗门前辈而已。此时距离封卫塔开启还有几天，叶墨和丁界、但台一三人互相讨论修炼心得，也各有所得。叶墨主要从丁界和淡台一得到了一些修炼中的传闻和秘境，而丁界和淡台一两人完全是有不懂的疑惑都询问叶墨。时光匆匆而过，转眼就到了时间。这一天，三人下方的雾霭忽然裂开了一道道的缝隙，似乎有新的气息传来。封卫塔要关闭了，大家要被传送出来，我们可能也要落回各自的先王碑广场。叶墨立即说道，好，等我再来找你。丁界话音刚落，就已经和淡台一消失在了其中一个裂缝中。叶墨几乎是在同时也从另外一个裂缝中落下，当叶墨脚下落到实地的时候，却已经站在了魔夷天仙王碑广场。第843章面对仙尊。此时封卫塔内所有的仙王都已经被传送到了仙王碑的广场，没有人注意到叶墨是从什么地方来，这些刚出来的仙王第一时间想着的就是会封一个什么样的王。魔夷天仙王碑广场上的仙王人数本来就不是很多，叶墨一落下就看见了丁界和淡台一不在，显然他们传送的地点不是这里。叶墨一出现在仙王碑广场，一道神识立即就盯住了他，冷冽的杀机让广场上所有的人立即就明白，月恒天的天主陆正群和墨月仙宗的宗主是有仇恨的。那些急于封王的仙王也纷纷让开，免得两人在广场打斗伤及无辜。两人在封卫塔的第一层动过手，广场上所有的人，包括那上天域的十几名仙王也都清楚，他们中间的任何一个人都不是这两人的对手。叶墨已经封王，当然不会在意要不要再封王，陆正群却想着要在叶墨封王之前制住叶墨。以叶墨的修为，封王后说不定实力还会再长，到时候最不利的就是他了。叶墨的想法和陆正群一样，不过他在想要冲向陆正群的第一时间就停了下来，他感受到了一种极度强大的神识锁定了他。这是他晋级仙王以来首次遇见如此杀意强悍的神识。在感受到这股神识的瞬间，叶墨就看见了一名脸型极瘦的男子走向了他。这是一名仙尊，叶墨一看见此人就知道这对他杀意森森的极瘦男子是一名仙尊初期。叶墨不知道这仙尊从哪里来，这仙尊身上对他散发出来的杀意让他止住了对陆正群的动手。陆正群也感受到了这强大的神识压力，因为只有他靠叶墨最近。陆正群无法和叶墨一样看出对方的仙尊修为，他只能知道这过来的极瘦男子修为比他要高出很多。他正想沟通那个元神体，问问这名极瘦男子修为如何，却听到元神体传音过来说道，此人是一个仙尊初期，不要再和我说话，说多了此人恐有所察觉。陆正群听到这个声音后心里已经是一惊，此时他哪里敢继续寻找那元神体说话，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那名仙尊走向他和叶墨。陆正群见过大人。陆正群不等这仙尊主动说话，已经躬身施礼主动上前招呼了。那仙尊皱了一下眉头说道，你就是被人铲平天主府的那个陆正群？陆正群赶紧应声道，是，正是晚辈。好没有用的一个家伙，天主盟的那群白痴竟然选出你这样一个废物天主来。本座长天，这名仙尊说前面一句话的时候，陆正群心里还在不爽，仙尊又怎么样了，自己迟早也会是仙尊。可是当这人说出最后一句话来的时候，他才明白原来竟然是天主盟的长天仙尊。此时陆正群更是惶恐的躬身说道，陆正群见过长天仙尊大人，晚辈因为不在封刚仙城，这才让此人钻了空子，今天晚辈来就是要将此人带到封刚仙城天主府正法。叶墨在一边听得清楚，这才明白原来此人就是天主盟的门主长天仙尊。他听说天主盟的门主有两个仙尊，这长天仙尊应该是其中一个了。长天仙尊沉吟了一下，点了点头说道，既然如此，你现在就动手吧，我在这里看着。陆正群微微松了口气，只要长天仙尊不带走叶墨就好，一旦长天仙尊想要带走叶墨，那他就再不能得到任何好处。陆正群赶紧谢过之后，顺手就祭出了一柄长剑。这柄剑刚刚拿出来的时候和普通的仙器没有什么区别，可是当叶墨的神识扫上去的时候，立即就感觉到他的神识扫中的只是一泓清水，在这泓清水之上有七点星光缭绕。七星剑，叶墨想不到七星剑竟然在陆正群手中。七星剑虽然不算是神器，
却是不输给任何下品神器的顶级仙器，这是仙界中最为著名的仙剑法宝之一。这种好东西，陆正群竟然敢拿出来，难道他不怕那个仙尊眼红想要？咦，那名仙尊果然惊异了一声，显然也想不到陆正群竟然有七星剑。七星剑还没有祭出，叶墨就感受到了广场周围一阵阵的寒意。此时还没有封王的几十名仙王都止住了马上封王的想法，都先看看叶墨和陆正群到底是谁会被杀。至于封王，都已经进入过封位塔了，随时都可以封王。叶墨只是念头一转，立即就明白了怎么回事，陆正群祭出这柄长剑，显然是要杀了自己后，将这把长剑献给那名长天仙尊。一旦他献出了七星剑，就算是他带走自己，长天仙尊也不好再说什么。这家伙果然是一肚子坏坏水，小算盘打得呱呱叫。可是叶墨偏偏不想让他打这个算盘，他直接传音给那仙尊说道，长天仙尊，你知道陆正群为什么要杀我吗？你以为他是为了天主府被铲除？根本就不是这样，因为陆正群知道我得到了混沌术的树苗。什么？长天仙尊在叶墨说出混沌术这三个字的时候顿时惊叫出声，他甚至忘记了传音。此时他激动得浑身颤抖，一步冲向叶墨，伸手就向叶墨抓了过来。叶墨早有准备，在长天仙尊动手的瞬间，他已经脱离了对方的仙尊领域，同时传音道，长天仙尊，你如果敢再动一下手，我马上就将我有混沌术的事情大声说出来。长天仙尊的身形一停滞，再也不敢抓向叶墨。一旦叶墨破罐子破摔，他能杀光这里所有的人？显然不可能，这里有这么多的仙王，还有上天域来的，如果他杀光了，他长天能躲到什么地方去？陆正群正想继续上前说话，却不想长天仙尊对陆正群摆摆手说道，这里没你的事情了，你先退在一边。长天仙尊本来要叫陆正群离开的，可是想到混沌术，立即就改变了主意。陆正群知道有混沌术，这种人岂能放他离开，等会要一起带走才是。叶墨在陆正群发愣的时候，再次传音给陆正群说道，这长天仙尊可能感受到我身上有混沌气息了，甚至可能知道我有混沌术，如果你想要保住混沌术，那就和我联手干掉长天。陆正群听到叶墨的传音顿了一下，立即就明白他找的人果然没错，这家伙身上真的有混沌术。哪怕知道自己之前猜测的 90% 正确，可是叶墨亲口承认之后，陆正群还是有些激动的发抖，混沌术啊，他终于找到下落了。叶墨有混沌术，他身上根本就没有什么混沌气息出来，可见这家伙说他的混沌术可能被长天知道了，根本就是故意告诉长天的。而且陆正群此时还猜测叶墨身上不但有混沌术，甚至还有混沌世界和时间阵盘，他既然能得到真圣地的传承，有任何东西都不值得奇怪。真圣地有混沌世界，又有什么奇怪的？这些念头在陆正群的脑海中一闪而过，还没有等他做出决定，就看见叶墨直接一个瞬移消失得无影无踪。长天仙尊正在想着如何将陆正群和叶墨以光明正大的借口带走，现在叶墨主动逃离正合他的胃口，他毫不犹豫地追了上去，甚至连全部实力都没有拿出来，就是要给叶墨逃走的时间。陆正群看见叶墨逃走，长天仙尊追了过去，哪里还敢有半分犹豫，立即也追了上去。长天仙尊巴不得陆正群追上来，此时陆正群就好像很听他话一般的追了上来，他哪里还会去多说半个字。叶墨知道自己就算是全力逃走，也无法摆脱两人的追踪，事实上就算是他可以摆脱，他也不会去摆脱。陆正群和长天仙尊想要杀他，他何尝不想杀了这两个人？逃走不是最重要的事情，最重要的事情是必须要干掉陆正群，同时也要干掉长天仙尊。要干掉长天仙尊，除了联合陆正群之外，毫无别的办法。叶墨虽然自负，却也知道现在他单独干不掉一个仙尊。陆正群知道自己这个时候只能跟踪上去，他绝对不能让叶墨落在了长天仙尊的手里。他唯一的办法只能跟着这两人，借机寻找办法。一时间，叶墨在逃，长天和陆正群在追，竟然形成了一个平衡。长天仙尊能追上叶墨，却并不追上，而叶墨却也不想将陆正群丢得太远。随着叶墨渐渐的加快速度，三人竟然离开封王仙城越来越远。如果叶墨往仙城方向或者是人多的方向逃走，长天仙尊说不定早就动手了。可是叶墨越逃越远，甚至已经靠近了魔一天天域边界的方向了。长天仙王索性就止住了动手的想法，干脆到边界没有人的地方独自干掉叶墨和陆正群。长天仙尊有这种想法是经过深思熟虑的，如果叶墨身上真的有混沌术，这种混沌气息还是在人烟越稀少的地方接收越好。第844章陆正群的偷袭，眼看就要接近魔一天的天域边界，长天仙尊知道这里已经是动手的最佳去处，他正想加快速度拦住叶墨，先杀了叶墨，然后等陆正群靠近一并解决掉。可就在这个时候，他竟然发现叶墨的速度突然加快了许多。下品神器飞行法宝，
长天仙尊甚至比听到叶墨说有混沌术还要激动，混沌术毕竟是叶墨自己说的，没有经过证实。至于有没有他还要抓住叶墨后才能知道，谁知道会不会是叶墨为了要逃走想出来的办法。可是这下品神器飞行法宝却是实实在在的在他的眼前，这种东西不要说他一个仙尊，就算是仙帝也极其想要。但是很快他就感觉到了不对，叶墨换了飞行法宝后速度越来越快，只是瞬间就拉大了和他的距离。此时长天仙尊再也顾不得放长线钓大鱼，催动了脚下的极品飞行法宝，以最快的速度冲向了叶墨，连背后的陆正群他都顾不上了。他怕叶墨一旦冲进虚空之中，自己就真的要失去这个下品神器飞行法宝。经过这几天的观察，叶墨肯定那陆正群的速度不会输给长天仙尊。果然叶墨发现他祭出仿式空梭后，长天仙尊的速度立即就提上来了。而且陆正群也立即换了一件飞行法宝，同样的提升了速度。陆正群换了比自己还要迅速的飞行法宝，长天仙尊当然知道此时他已经不怀疑叶墨说的话了。如果叶墨身上没有混沌术，陆正群绝对不可能一路追了过来，甚至还没有将速度加到最大。知道叶墨身上有许多秘密的长天仙尊反而冷静下来，至于叶墨能不能逃进虚空那是次要的了，主要的是他必须要将叶墨和陆正群这两个人全部干掉。这次叶墨换了飞行法宝，速度越来越快，一天后叶墨已经看见了摩一天的天域边界。看见叶墨熟练的就寻找到了天域边界虚空乱流最薄弱的地方冲了进去，长天仙尊反而松了口气。他相信叶墨的这种熟练程度绝对是长期在虚空中的老手，他之所以来到虚空应该是想要利用虚空中的一切逃过自己的追杀。在叶墨冲出天域边界进入虚空后十几个呼吸的时间内，长天仙尊和陆正群就先后冲入了虚空。叶墨逃，长天仙尊追，陆正群追，虽然距离叶墨越来越近，可短时间内就是无法追上叶墨。第三天的时候，叶墨似乎感觉到自己就算是再逃也逃不走，他干脆停了下来。长天仙尊本来就追得有些焦急了，就算叶墨控制的是下品神器，可是叶墨的修为才仙王，他实在是想不通为什么自己一个仙尊追不上他。仙王初期和仙尊初期差的何止是修为上呢？现在见叶墨停了下来，他哪里还会犹豫，下一刻他已经封住了叶墨的去路。与此同时，陆正群也来到了附近。长天大人，晚辈封住此人的逃路，绝对不会让他再逃。他有一个下品神器，一旦让此人再逃的话，还真的难以追上。晚辈这把七星剑虽然比不上此人的下品神器，却也可以锦上在天花，等长天大人铲除此疗后，以此剑感谢大人。陆正群似乎知道之前他想用这剑杀了叶墨，再将剑送给长天仙尊的机会已经没有了，干脆提前将这事情说了出来。无论长天仙尊信不信，至少要让长天仙尊知道自己对他是尊敬的。他岂能不知道长天对他怀疑，因为他的速度先慢后快就不正常。不过就算是再怀疑，陆正群也必须要让长天对他轻视。叶墨根本就不等长天仙尊说话，手中的紫旭已经带起一道刀芒劈了出去，这是他的半神通刀招彩虹。叶墨这次一样没有用全力，而是用了八成的实力。他相信陆正群肯定会借机攻击长天仙尊，如果陆正群这种机会都抓不住，不攻击长天仙尊，那他这个君子仙王的称号就白搭了。所以叶墨突然动手的时候根本就没有和陆正群打招呼。从陆正群敢追着他来到虚空，叶墨就再也不敢说自己必杀陆正群了。陆正群此人必定有秘密在身，如果他没有秘密，以陆正群的智商能猜不到长天仙尊知道混沌术后杀了他叶墨，第一个就是要杀他陆正群灭口吗？正因为叶墨已经对陆正群生起了忌惮，这才使出了唯一的半神通彩虹，甚至连实力都保留了两分。陆正群看见叶墨这一招彩虹，立即就明白叶墨之前在封卫塔里面果然隐匿了实力，而且还不是隐匿了一点两点，甚至他在封卫塔里面只用了一半的实力。不过陆正群很清楚，就算是叶墨此时全力出手，施展出了比封卫塔中高出一倍的实力，想要对付长天仙尊还不行，不但不行，还差得太远了。此时叶墨动手，陆正群同样祭出了仙气七星剑，七星剑带着一道剑虹直接砸向了叶墨。叶墨却对陆正群的这七星剑不管不问，他当然看得出来陆正群这一剑最多只有封卫塔的一半实力，可见陆正群必定要偷偷对付长天仙尊。对叶墨来说，现在三人处于微妙的平衡状态，如何让自己得到最大的利益才是最重要的。见陆正群对叶墨动手，长天仙王倒是有些诧异，他以为陆正群会旁观的，不过这诧异只是瞬间而已，叶墨的彩虹就已经劈到，漫天紫色刀芒飞舞，夹杂着一道长若十数里的紫色刀虹席卷而来。虽然叶墨这一招没有使用裂痕，可是那刀劈出来的裂痕不知不觉地被带出来，在虚空中形成了一道淡淡的虚空痕迹。
周围的虚空沙士被夜墨的这一刀完全带动，纷纷卷入这条痕迹当中。长天仙尊心里暗惊，夜墨的这种强大沙士已经远远超出一般的仙王了。而陆正群祭出的七星剑虽然比普通仙王也要厉害，可是和夜墨比起来还不够看。也就是说，如果不是他来这里，就算是陆正群遇见了这个墨月仙宗的宗主，也不是对手。长天仙尊的这种想法只是一个念头而过，下一刻他已经祭出了一方大印。这大印浑身漆黑，一经祭出就直接幻化成了方圆将近数十里的巨大印记，砸向了夜墨的头顶。夜墨周围的虚空瞬间就被长天仙尊的领域完全控制住，就算是夜墨祭出的紫旭速度都变慢了许多。轰，巨大的黑色印痕击中了紫旭，紫旭激起的漫天彩虹呼吸间就消散一空。刚才还被夜墨这彩虹带起的虚空杀机，在这轰响之后也完全犹如枯叶凋零一般消失无踪。而被巨大印痕束缚在领域之内的夜墨已经脸露惊骇，显然如果在一息之内夜墨挣脱不出这领域的束缚，他就算是不死也会肉身崩溃。不要说一个仙王，就算是一个仙尊也无法承受这样大的一个印痕。长天仙尊冷笑一声，催动印痕的同时已经幻化出了一只仙猿大手，他想要将夜墨连人带尸体都收起来，等会找个地方慢慢研究。但是他的仙猿大手刚刚幻化而出就脸色一变，不等他收回自己的仙猿神识，一道带着七点星光的白光已经劈炼般的劈向了长天仙尊。陆正群你敢对本座动手？长天仙尊惊怒交加，他本来还有些防备陆正群的，可是在陆正群祭出七星剑对付夜墨的时候，他就知道自己想多了。可是现在陆正群竟然真的敢对他动手，而且这次还是施展的七星剑。只是这次七星剑祭出的时候，远远不是一道白色剑芒那么简单了，而是形成了七道星光，这七道星光还不是普通的星光，甚至还带着阵法倒运在其中。可见之前第一次陆正群施展的七星剑就是一个仿品，而这次施展的七星剑才是真正的七星剑。就算是这样，长天仙尊也并没有放在眼里，他惊怒的是陆正群竟然敢真的对他动手，简直吃了雄心豹胆了。长天仙尊根本连巨大的印痕都懒得收回来，仙尊领域就直接席卷向了陆正群的七星剑，同时一把红色的巨斧祭出对陆正群劈了过去。但只是片刻时间，长天仙尊的脸色就是大变，他感觉到自己的仙王领域竟然在这瞬间破裂了开来，陆正群的七星剑不但没有被束缚住，反而以更快的速度带起了七道星光剑芒阵。仙尊领域，长天仙尊只是惊叫出这几个字，就再也顾不得对付夜墨，巨大的印痕就要收回去，全力对付陆正群。就算是在最后关头，长天仙尊来不及对付夜墨，夜墨依然被这巨大的印痕扫中，直接犹如断线的风筝一般飞了出去，空中就洒出了数口鲜血。同一时间，接连数声射穿血肉的声响，噗噗，七道血剑喷出，长天仙尊竟然在陆正群的偷袭下被七道星光剑芒穿心。陆正群，你这卑鄙小人！长天仙尊怒吼一声，根本就不管飞出去的夜墨，巨大的印痕再次化成数十里方圆大印落下，仙尊领域疯狂的卷起，轰隆隆的巨响在虚空中连绵不绝。长天仙尊浑身鲜血，却犹如一头被激怒的公牛一般，丝毫不顾自己的伤势。陆正群还有闲心看了看夜墨这边，发现夜墨并没有借机逃走，而是坐在飞行法宝上疗伤，这才吁了口气。夜墨当然不会逃走，他已经看出来了，刚才陆正群散发出来的可怕领域根本就不是他自己的。同时他心里也是在暗自后怕，如果陆正群在和自己打斗的时候突然发出这种可怕的领域，他说不定会在刹那间被害。第845章不坚华只能死。长天仙尊虽然重伤，可是这一次他全力出手，显然是不杀陆正群不会罢休。数十里方圆的大印砸向了陆正群，陆正群的七星剑同样带起七道星痕。虽然大印和星痕光芒还没有撞击在一起，可是那强大的仙元波动已经犹如汪洋大海磅礴起伏，长天仙尊的巨大印痕更是将周围的虚空完全都遮住了，陆正群在这巨大印痕之下根本就毫无躲避的可能，唯一能做的只有用仙元和神识跟长天仙尊硬拼一次。夜墨在一边疗伤，事实上他并没有受多大的伤，他看得很清楚陆正群不是一个人动手，他身上似乎还有一个元神体，那个元神体的神识强大无比，而且可以伸展出神识域挡住长天仙尊的领域。正因为长天仙尊的领域对陆正群没有丝毫影响，加上长天仙尊重伤，陆正群才有能和长天仙尊勉强应付。七星剑带起七道璀璨星芒，在巨大的漆黑方印下，甚至映衬的这一片蒙蒙虚空都是星芒闪月。轰轰，只声夹杂着咔嚓的碎响在这虚空之中连绵不绝，七星剑的剑芒和巨大印痕轰击出来的空间波纹肆意开来，撞击在虚空之中，带起一道道犹如穿金裂石一般的声音。当第一波七道星光剑芒撞击在巨大印痕之上后，那印痕立即就缓慢了一些，甚至还缩小了许多。陆正群的脸色也同样的苍白了许多，他不等这第一波七道星痕消散，
七星剑就又一次凭空带起了七道星痕，这七道星痕几乎毫无间隙的再次撞向了长天仙尊的印痕，轰轰之声愈发密集起来，而肆意出去的仙元和陆正群七星剑激发的星光剑芒卷在一起，激荡的虚空之中色彩愈发丰富。在第三次继续轰出七道剑芒之后，陆正群的七星剑终于缓了一缓，同一时间陆正群接连喷出数口精血。长天仙尊此时哪里还不知道之前陆正群也是隐匿了实力的，他再次闷哼一声，祭出了那柄红色的巨斧。叶墨心里暗自震惊，他想不到陆正群竟然如此厉害，就算是他有一个等级非常高的元神体帮忙，陆正群的出手也是厉害的有些离谱了。叶墨当然不知道陆正群此时已经是有苦难言，他现在不单单要靠那元神体帮他挡住仙尊领域，就算是施展七星剑和长天仙尊对杀，也需要那元神体的神识帮助，这和陆正群之前的想法大是违背。虽然那元神体在他的控制之下，他平时也很是尊敬那元神体，可是他从未想过将自己的识海完完全全的敞开给对方，这样的话一旦对方反噬，他可吃不完兜着走。可惜的是此时他已经是骑虎难下，他的偷袭竟然没有破碎长天仙尊的丹田，这让陆正群很是惊异不定。按照他的算计，他之前那一招偷袭几乎铁定可以破碎长天仙尊丹田的，可事实上是他的偷袭确实是按照他的想法成功了，而长天仙尊的战斗力也损了小半，可是这距离对方的丹田被毁还差得远，因为一旦丹田被破的话，就算是长天仙尊再厉害也无法继续动手。好在那元神体并没有要反噬他的意思，而是全心全意地帮助陆正群挡住这长天仙尊的攻势。虽然在陆正群和那元神体的神识联合下，陆正群已经勉强可以抗住对方，但是他的仙元却和对方相差太大了，他只能不断地用七星剑激起星光剑芒，用来减少仙元的压力。就算是这样，他依然挡不住长天仙尊魂后的仙元压力，不停地喷出了数口精血。感觉到自己的仙元愈发枯寂，还有石海也渐渐地无法掌控住七星剑，陆正群心里阴沉无比。到了此时，场面已经完全脱离了他的掌控。叶墨在一边疗伤，他更是不用指望叶墨会来帮助他什么。而此时长天仙尊的巨大红斧已经带着一道几乎要将虚空都撕裂的符印劈了过来，如果他再不想办法，就算是挡住了这大印，那红斧也将他劈成两半了。仙尊果然不是仙王能比的，陆正群很清楚，如果不是那元神体帮忙，他早就被杀了。陆正群将心一横，接连燃烧精血和仙元，甚至连神识也开始燃烧起来，就连那部分不属于他的神识，他也将其燃烧了起来。七星剑在这一刹那就更加璀璨起来，那七星剑化成的七道星光剑芒变成了流星剑芒，而这七道流星剑芒再次分裂，一道又化成七道，形成的49道流星剑芒依然没有停止分裂，每一道流星剑芒同样化成了七道，只是眨眼时间数百道流星剑芒被陆正群化了出来，同时轰了出去。在这虚空之中，犹如烟花突然盛开了一般，这数百道流星剑芒犹如突然从虚空落下一般，迅疾的和长天仙尊的巨大印痕撞击在一起。轰，巨大的印痕终于挡不住陆正群的这一道道流星剑芒，轰然被砸飞了出去。可是那流星剑芒却丝毫不见减弱，照样铺天盖地地轰响了巨斧。红色的巨斧虽然厉害，奈何不是长天仙尊全力祭出的，被这漫天的流星剑芒一冲，一样的黯淡无关。几百道剑芒也被挡住了大半，但是多余的那些减弱了的剑芒带着一声声噗噗细响，再次撕裂了长天仙尊的身体。一阵阵的虚弱传来，哪怕长天仙尊知道陆正群也是处于极度虚弱的状态，可是他却不敢继续留在这里。陆正群没什么，可是他身边的那个元神体太过可怕，再留在这里他就不用走了。长天仙尊根本就没有细想，转身就走，瞬间就带起了一道遁光从陆正群的身前消失。长天仙尊要走，陆正群丝毫办法都没有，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对方逃逸。叶墨看见长天仙尊要走，而且还是从他这个方向走，岂能不知道这家伙是想临走的时候带走自己。他忽地站起来，同时一拳击出，拳道神通虚空。长天仙尊被陆正群压着打，而且还身受重伤，此时要抓住叶墨区区一个小小的仙王初期，这家伙还敢反抗，心里更是愤怒不已。这一次他算是阴沟里翻船，竟然在虚空被陆正群算计。他见过叶墨的动手，那一刀还像样，可是就算是这一拳和那一刀一样厉害，哪又如何？他长天哪怕重伤也不会在意一个小小的仙王初期。他想都没想，仙尊领域伸出去的同时，大手就向叶墨的这一拳抓了过去。嗡嗡的闷响由近及远，周围虚空之中忽然波动起来。在这一刻，似乎有无尽的沙势都从来虚空中聚集起来，转眼这些沙势就形成了一个沙势漩涡，这个漩涡越来越大，沙势越来越强悍。咔咔，
已经处于虚弱状态的长天仙尊这才发现自己的仙尊领域完全破碎开来。他震惊地发现对方区区一个仙王的仙王领域竟然比他虚弱后的仙尊领域不差多少，而且他还惊异地发现对方还有神识领域。但这些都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对方这一拳。这一拳卷起了虚空的沙势，带着可怕的毁灭气息，就好像在这附近虚空之中的任何东西只要被这一拳卷中都会被毁灭得无影无踪。比起之前的那一刀彩虹，这一拳的威力何止强大了数倍。事实上，夜幕的这一拳虚空比之前的那一刀确实是强大了一倍不止，他这一拳可没有半分保留实力的想法。面对一个仙尊，哪怕是一个重伤的仙尊，要保留实力也是找死的行为，更何况这一拳虚空才是真正的神通，还是带着空间法则的拳道神通。那一招彩虹充其量只是一个半神通而已。好奸猾的东西，你竟然敢隐匿实力！长天仙尊再次惊怒交加，第一次被奸猾的陆正群摆了一道，可是这次再次被奸猾的夜幕摆了一道。更可怕的是，这两个奸猾的家伙实力竟然都是仙王中顶级强悍的存在，就算是这个墨月仙宗的宗主，估计比仙王巅峰都不会差多少了。如果陆正群没有那个元神体帮忙的话，连他也不会是此人的对手。如果早知道夜幕如此厉害，长天仙尊就算是在想要夜幕身上的东西也不会现在来取，他就算是要逃也要选择一个和夜幕相距最远的地方逃走。事实上他很清楚，打到现在三个人当中以这个最先受伤的仙王初期实力最强了，可看他竟然选择了实力最强地方动手。就算是再惊怒，长天仙尊也知道必须要将这一拳当过去，只是哪怕他此刻全力出手也来不及挡住夜幕的这一拳了。轰的一声炸响，长天仙尊的手臂直接被夜幕这一拳化成虚无，下一刻长天仙尊的身体在这一拳当中崩溃开来，虚空之中血雾四溅。恨杀我也！长天仙尊吐出了最后的四个字，连元神都被夜幕这一拳轰灭。第146章战陆正群杀灭了长天仙尊，夜幕才不慌不忙地收起长天仙尊的戒指，憋着一口气逃了这半天，总算是收了点利息。陆正群并没有逃走也没有离开，只是吞服了数枚丹药，脸色有些难看地盯着夜幕。长天仙尊就好像送给夜幕杀的一般，而且夜幕杀的速度也快，等他反应过来夜幕奸猾无比的时候，长天仙尊已经被夜幕斩杀了。看样子我的这个君子仙王要送给你才是，你才是真正的君子。陆正群看见夜幕过来，讥讽地说了一句。夜幕冷笑一声道，陆正群，你的这个君子仙王我不敢夺去，我对敌人奸猾，我对朋友却和你对朋友大事不同，而你恐怕是无论对朋友和敌人都是很君子吧。洛宗主，你知道想要杀我也不可能，今天算我陆正群认栽，大家就此作罢，以后你走你的我走我的。陆正群缓缓说道，身上没有丝毫杀机。夜幕忽然一拍手说道，好，就这样说定了。咔，在夜幕的声音落下的同时，他的紫旭就已经和陆正群的七星剑撞击在一起了。显然夜幕和陆正群都想到一起去了，就是要在瞬间偷袭对方。两人为了迅速出手都没有施展神通，结果刀剑撞击在一起，在虚空中激起了一波波的仙元波纹，刀芒和剑光四溢。看样子这个君子称号果然是我的。偷袭不成，陆正群再次讥讽地说了一句，我本来就不要你的君子仙王称号。夜幕说完紫旭祭出这一招神通，陆正群见识过彩虹，不过和对付长天仙尊不同的是，夜幕这一招是全力出手，而对付长天仙尊他却是只施展了八成的实力。陆正群虽然有一个元神体帮忙，可是他此时重伤，而且他也不大想那元神体在自己的身体占据主动权。看见夜幕再次施展出来了彩虹七星剑，同时被陆正群祭出，而这一次陆正群祭出的不是一柄七星剑，而是七柄七星剑。夜幕却没有想到到了这个时候陆正群还有后手，这七柄七星剑只有一柄是真的，其余六柄都是仿制品。哼，你在风卫塔只用四成实力和我拼了一拳，面对一个仙尊你竟然还要隐匿两成实力，你确实需要君子仙王这个称号。陆正群冷哼一声，七柄七星剑飞快地旋绕起来，瞬间就形成了一个剑阵。夜幕不屑地看着这个剑阵，心里一样冷笑，居然敢在自己面前玩剑阵。此时他根本连破阵的想法都没有，面对重伤的陆正群，如果他还要通过破阵来解决这个家伙，自己也太次了。夜幕手一带，一座巨大山峰直接从陆正群的头顶落下，这山峰比之前长天仙尊祭出的大印一点都不会小。这道山峰给陆正群的感觉极其古怪，就好像横越过虚空落下来的一般，中间没有任何轨迹。此时在陆正群身边的那个元神再也忍不住惊骇出声，空间法则神通。涉及到法则两个字，陆正群岂敢有丝毫放松，他此时连震惊都来不及了，
七星剑阵立即迎向了世界时秤图。仓促之下，他只能另外再祭出一个普通的防御仙气，想要挡住夜幕的这道彩虹。密集的撞击声音响起，陆正群的防御仙气在第一时间就被夜幕的彩虹劈成碎片。彩虹刀芒收敛了起来，化成了一道紫色的长虹，向陆正群轰了过去。在这一瞬间，强大的领域激起，瞬间就将夜幕的彩虹挡住。陆正群疯狂的后退，紫血彩虹依然在陆正群的胸口带起了一道长长的血口。陆正群胸前伤痕鲜血急喷而出的同时，他的七星剑阵被世界时秤砣正好砸中了阵门。咔咔连绵的脆响声中，七星剑阵的七柄七星剑破碎了其中的六柄，唯一的一柄摇摇晃晃要就要落下，却被陆正群强行收回。这没有被砸碎的七星剑才是那把真剑。陆正群此时哪里还不知道，他根本就不是夜幕的对手。不要说现在他已经是强弩之末，就算是他全胜的时候，要打赢夜幕还需要靠元神体的帮忙。陆正群收回七星剑，急速后退，他想要逃了。可是此时夜幕岂能让陆正群逃走？虚空中一声炸响，无数的雷光闪烁，犹如雷杀海洋一般。这雷杀海洋中的雷光瞬间就汇聚起来，形成了一道黑中带金色的粗壮雷枪，从虚空斜斜的刺落了下来。而周围的虚空瞬间就被这雷枪锁定。开迷前辈，请出手帮忙！被这一道巨大的金色雷枪气势裹住，陆正群心里充满了绝望。他实在是想不通，对方区区一个仙王初期，为何如此逆天？他手中的七星剑已经祭出，他也知道这七星剑绝对挡不住这种一往无前的雷枪。这道雷枪从虚空中突然划空而来，甚至用通体的黑色和金芒将虚空都映衬得有些冰寒。他想要挡住根本就不可能。将你的身体给我，否则我也挡不住。那元神体沉声说道。陆正群心里充满了绝望，他哪里知道夜幕竟然厉害到了这种地步。这种全力出手的威势，不要说他，就算是仙王巅峰也不一定是他的对手。就算是他不来，那长天仙尊能否杀了对方还未可知。他陆正群一向是算计别人，可是这一次却结结实实的被人算计到了。从进入封位塔开始，他就始终被这个从修真界飞升才几十年的家伙算计。想到自己如此才情，竟然被一个飞升数十年的修士压制住，陆正群心里一阵阵的郁闷。眼看七星剑就要撞击上了那横空而来的雷枪，陆正群知道他如果不做出决定，他死了连元神都没有了。虽然心有不甘，也只能放开心神，让那个元神体控制他的识海和身体。轰，一往无前的雷枪直接劈中了横空挡住的七星剑，爆裂声响起，七星剑瞬间飞了出去。而雷枪只是稍微缓和了一下，就再次轰向了陆正群。雷枪去势一往无前，带着席卷整个虚空的可怕威势落下。虚空中荡起一阵阵的涟漪波纹，瞬间将周围虚空全部笼罩在了这一枪当中。噗，血肉横飞，陆正群的半边身体被雷枪炸裂开来。而雷枪竟然直接穿过他的身体，冲入虚空之中。夜幕眼角一跳，雷杀神通的威力他很清楚，绝对不会只撕裂半边身体就一入虚空。被雷杀形成的雷枪刺中必定爆体，而陆正群只是爆裂了半边身体，甚至说是被雷枪的边缘带中。这绝对不正常。开迷，你这个老匹夫！陆正群愤怒无比的声音再次响起，夜幕惊了一跳，下一刻他就看见一个虚幻到了极点的影子溢出。这个影子赫然就是陆正群的元神，只是这元神也不完整，应该是刚才被他的雷枪刺中元神受损。那失去半边身体的陆正群却若无其事地将那虚幻的影子抓住送入口中。自己吃自己的元神？夜幕只是愣了片刻，就豁然明白过来，陆正群被人夺舍了。这吞噬他影子的人应该就是之前陆正群身上的那个元神体。一个可以吞噬元神的家伙来历绝对不简单。无影能吞噬元神，那是天赋神通。陆正群这家伙活该遭到这种报应，夜幕冷笑。此时被雷枪撕裂了半边身体的陆正群瞬间就恢复了起来，很快就恢复到了和原来一模一样。唯一不同的是，那后来长起来的半边身体没有了衣服。娃娃，陆正群已死，你们之间的恩怨一笔勾销，现在我们井水不犯河水，各走各的路。一个沙哑的声音从陆正群的口中传出，夜幕知道这陆正群还真的是被夺舍了。一笔勾销，夜幕心里冷笑，相信这个夺舍陆正群的人愿意和他一笔勾销，那他夜幕还不如相信陆正群是个真正的君子。此人能将雷杀避开，让雷枪不能完全释放，甚至还利用雷枪的攻击削弱了陆正群的实力，就知道这人的心机和实力比他和陆正群都深厚。夜幕根本连一句话都没有说，世界实际出的同时已经又是一刀劈出。这人给他的危机感比陆正群强大太多了，这个时候他不趁这人虚弱的时候杀了他看，等这人恢复元气的时候再杀他就晚了。这叫开迷的元神体见夜幕竟然还对他攻击，
冷笑一声，倒也并不畏惧，抬手一拳轰向了世界石秤砣，同时祭出了一道血色长矛。长矛挥出，似乎在虚空之中带起了一条条的血色长河，浓浓的血腥味道几乎让人作呕。如果陆正群此时还活着，他肯定可以看见之前一直和梅善木的开迷前辈此时犹如一尊魔王一般，手持血和长矛，卷动了虚空中的血色杀气。虚空之中轰鸣之声不绝，带着一道道的红色血河直扑向了夜魔子旭。这些血色长河转眼就链接在了一起，犹如苍穹倒卷一般落下。砰，一声沉闷至极的闷响响起，那犹如倒卷苍穹的血河竟然被夜魔的子旭撕裂开来。而一往无前的血河威势在被夜魔这一刀撕裂后，再无那种席卷虚空苍穹的气势。这是什么神通？开迷惊骇的大喝一声。让你试试本王的裂痕刀。夜魔破去这血河之后气势更盛，裂痕疯狂卷动虚空中的沙石，甚至要裂开虚空一般，直接滑向了开迷的眉心。第1847章追杀。砰，又是一声闷响，开迷的拳头和夜魔的世界石撞击在一起。只是瞬间，开迷的拳头就犹如龟壳一般的裂开来，随即就是咔嚓一声，整个拳头都消失得无影无踪。血色长矛带起的无尽血河被夜魔劈开后，夜魔子旭带起的疯狂沙势还在不断卷入，开迷就知道自己再也无法和对方硬抗下去。不是他打不过夜魔，而是因为他根本就没有融合自己的肉身。当开迷的神识清晰地看见自己的眉心在夜魔的这一刀下已经缓缓地有了裂缝之时，他再也不愿意和夜魔继续拼下去。一刀还没斩下，他的眉心就开裂了，一旦这一刀下来，他毫无生力。长矛倒卷之下，血河疯狂地涌往夜魔的子旭。子旭去世却丝毫不见减缓，虚空之中的空间被子旭牵引过来。如果说开迷带起的血色长河犹如苍穹倒卷，那夜魔的子旭就犹如无尽大口，张口就吞下了血红的倒卷长河。子旭摧枯拉朽般地劈入血河之后，那血河瞬间溶解消散一空。只是血河消散之后，那开迷却消失不见了。夜魔的神识域立即就伸展了出去，一息之后，夜魔就捕捉到了虚空中的一丝仙元波动。开迷一样是元神夺舍，而且还是在夜魔面前夺舍的。在夜魔看来，开迷能利用陆正群的肉身和仙元，而且神识如此强大，绝对不会比炎九天弱，只是他和炎九天夺舍的方式不同而已。炎九天那种夺舍方式是要通过自己的修炼慢慢地问到圣地，这种夺舍和轮回众生已经没有什么区别了。而开迷夺舍竟然连陆正群的仙元都能施展，要不是他为了应付自己的杀招，就是他曾经已经是圣地。当然也有可能他为了应付自己的杀招后再躲到一个地方慢慢重新修炼自己的仙元和神识。此人知道陆正群的一切秘密，肯定知道混沌术的存在，现在开迷正是虚弱的时候，夜魔岂能放过。他找到了开迷离开的仙元波动之后，立即就追了上去。开迷确实是和夜魔想的差不多，他能利用陆正群的仙元，除了他的元神强大之外，还有一个主要原因，就是他对陆正群的仙元和石海太了解。被陆正群带在身边，他时时刻刻都在研究陆正群的仙元和石海。开迷知道夜魔有一个下品神器飞行法宝，不过他并不担心，他相信夜魔连自己什么时候离开的都捕捉不到。可是开迷很快就知道自己这是一厢情愿了，他离开的细微空间波动竟然没有骗过这个仙王初期，对方不但追上来了，而且还越追越近。此时开迷是真正的有些焦急起来，只要给他一年的时间，他就根本不会再惧夜魔。可是夜魔连一刻钟的时间都不给他，紧紧追着他。无论他施展什么隐匿身法，无论他施展什么遁术，夜魔很快就可以找到他的真身所在，然后追上来。他很可惜自己现在没有什么特别高级的遁符，如果有一张遁符，他相信立即就可以摆脱夜魔的追踪。两人一逃一追，在虚空之中越行越远。开迷经验丰富，神识元神强大，在逃走的过程中还能慢慢融合自己的肉身。而夜魔的下品神器速度飞快，配合他的神识域，紧跟着开迷一点都没有落下。开迷很郁闷，他根本就想不通什么地方来了这样一个凶猛的仙王。这种追踪手段如果没有强大的神识域根本就不可能。强大的神识域那就需要强大的神识功法。而强大的神识功法一般都是一些远古大能才能够施展的。他不明白夜魔区区一个仙王是从什么地方弄来的。如果不是他还有一柄血色长矛，他根本就跑不过对方的下品神器。夜魔心里一样郁闷，他明明可以追上开迷，可是一个月过去后，他自己都不知道现在处于什么位置了。而开迷他依然没有追到。主要是下品神器速度稳定，想要加速也很困难。而夜魔也不敢不用下品神器，一旦他不用的话，根本就无法保持住和开迷的距离。好在开迷只能踏着血色长矛在虚空中飞行，而他却可以在神器时空梭上在虚空飞行。就算是这样，
叶墨也不想放弃。不杀开谜，后患无穷。他将长天仙尊和陆正群引入虚空，事实上他的策略并没有错误。可是任何事情都有意外，这次的意外就是他想不到陆正群还有一个元神体跟随。要是普通的元神体也就罢了，可是这个元神体却能始终在他的追杀之外。又是两个月过去，叶墨看起来和开谜之间的距离并没有接近，但是也没有相距更远。如果不是这开谜不断的变换路线，不断的隐匿身形，叶墨甚至都打算将小兵参叫出来帮忙控制时空梭了。开谜开始还心里郁闷，但是几个月过去后，他反而定下心来，甚至在逃走的过程中也开始加快融合自己的肉身和仙元。他只要时不时的来一两次遁术，再经常突然变换方向，偶尔再钻进虚空裂缝中，倒也不于被追杀到。他就不相信自己一个圣地还被区区一个仙王追上了，哪怕只有元神活到现在也是圣地。不过偶尔想到自己堂堂一个圣地，现在竟然被人追得如狗一般，他心里就有一种莫名的愤怒。从来只有他掌控别人的生死，什么时候他的生死轮到别人来掌控了？封王杯封王已经结束，无论修为高的仙王还是修为低的仙王都得到了自己的封王称号。在摩一天的仙王杯广场上，却流传出了月恒天的天主和一名仙尊追杀一个仙王，听说这三人都追进了虚空，结果三人全部在虚空中失踪。三人失踪本来不是什么新鲜事，可是失踪的人当中有一个仙尊就不简单了。一个仙尊追杀一名仙王反而会失踪，这说出去简直就是骇人听闻。当然也有可能是那个仙尊临时有事情所以没有回来而已。只有天主盟的仙王知道长天仙尊不是临时有事情，如果说他有事情，那事情也在疾风天。所以说长天仙尊杀了墨月仙宗的那个宗主后，应该是在第一时间就会回到疾风天的。可是长天仙尊没有回来，那个出现的陆正群也没有回来。陆正群是月恒天的天主，他为什么不回来？不要说是天主盟的副盟主了，就是天主盟里面的其余仙王也都感觉到了这事情的不对。在长天仙尊和陆正群失踪后，天主盟没有再次举行会议，至于月恒天的天主人选也暂时搁浅了下来，也没有人提起这件事。虽然大家心里都清楚这件事，至于墨月仙宗和墨月仙城更是不会有人去触眉头，只要一天没有三人的消息，他们一天就不会再提起这件事。宫华天的天主祭祀仙王孟长雪更是庆幸自己没有做错，以长天仙尊去追杀那个墨月仙宗的宗主都双双失踪了，更不要说他区区一个天主了。封王结束后，卢凤的仙王封号是环翼仙王，仙王排名不低，在夏天狱中也算是上等的存在。可是卢凤却有些担心，叶墨似乎知道他要离开一般。果然他从封卫塔出来后，连封王都来不及就逃走了。而追杀他的听说还有一个仙尊，无论是月恒天的天主陆正群还是那个仙尊，卢凤都怕叶墨很难度过。可惜的是他没有任何办法，他只能留在墨月仙宗，听从叶墨的话，帮他守住墨月仙宗和墨月仙城，同时帮他在各个天域注意一下有没有落月大陆飞升的修士。第1848章无影醒来。叶墨从未想过他追一个人可以追五年，开谜也从未想过他被人追了几年还不放过。如果是别人，叶墨早就放弃不去浪费这个时间了，可是这个开谜叶墨却知道自己绝对不能放弃。开谜不但知道自己的来历，而且还知道自己身上有混沌术，如果被此人逃走，一旦等他修为恢复，自己将再无去路。以这种老家伙的心狠手辣，绝对会将墨月满门铲平。这五年时间，叶墨跟着开谜不知道穿过多少虚空裂缝了，也不知道卷入过多少虚空乱流中，可是开谜却始终安然无恙。叶墨知道自己有今夜世界，同时也知道了这个老家伙身上绝对有一个极为结实的世界，甚至是一个真灵世界。开谜也是郁闷之极，追了几年就算了吧，现在他穿过了数次虚空裂缝，竟然还不能丢掉叶墨。陆正群的真灵世界本来就是他的，开谜利用在路上逃跑的时间已经重新炼化回来，虽然这个真灵世界已经不完整了，甚至有些破损，可毕竟还是一个世界，破损的世界也是属于他的，并不影响他对世界的控制。所以在真灵世界穿越虚空裂缝的时候，开谜却能清晰地感受到叶墨也能控制他的世界。开谜早就证实了叶墨身上不但有混沌术还有混沌世界，这些东西任何一样出来都可以震惊整个仙界，无数人都会为之疯狂，哪怕是圣地也不可能不疯狂。他自己现在就很疯狂，可惜的是他打不过叶墨，否则的话他早就动手抢了。此时开谜只想丢掉叶墨，然后抓紧时间恢复自己实力，等他的实力强大了，他第一时间就要去墨月仙宗灭掉墨月仙宗的同时逼出叶墨来。可是现在他却感觉如果再给叶墨追一年左右的时间，自己将要落入对方的手中。正因为如此，开谜才越来越惊慌。开谜知道叶墨身上有混沌世界，叶墨心里当然也清楚他的混沌世界暴露了，为了追上开谜他不暴露根本就不可能。
对夜魔来说，反正混沌术对方已经知道了，再多暴露一个混沌世界也是一样。总之，他已经下定了决心，哪怕追杀个数百年，他也要将这家伙干掉才会甘心。经过这五年时间的追赶，夜魔早就完全冷静了下来。他不求有功，但求无过，只要跟得上这个开迷就行了。现在他距离对方已经是越来越近，夜魔相信只要再有一到两年，他就可以干掉开迷。两人在虚空之中一追一逃，已经五年多，对虚空中的陨石流、虚空裂缝、虚空漩涡之类的早就形成了一种惯性。有的时候甚至还没有遇见，两人都自觉地会让开。夜魔时空梭上的方位坐标早就消失不见，可是为了杀开迷，夜魔依然没有回去的打算。这几年时间，开迷不断在融合自己的肉身，夜魔却也没有停下。虽然夜魔五年时间没有修炼，可是他的神识因为不断的搜寻开迷，不断的在虚空之中淬炼，早就可以比拟仙尊中期。这几年时间，他在时空梭上完全稳固了自己的修为，对几种神通的理解更是深刻。而且夜魔的神识不单单是比拟仙尊中期，他不停的要搜寻开迷的踪迹，神识欲时时刻刻的查看着开迷的行踪。他的神识甚至已经形成了实质，远不是一般的仙尊中期能够比拟。这天夜魔正在继续淬炼自己的神识，却感受到了今夜世界中一阵阵的波动传来，夜魔立即就知道无影已经醒来了。果然经过夜魔同意后，无影出现在了时空梭上面，同时小冰餐也出来了。你到了天涛后期了？夜魔看着无影问道。老大，那还用说，我从来都不浪费资源的。无影得意洋洋地说道。一枚九级仙妖兽的妖丹，我就是给狗吃了也会成为大罗仙。你竟然还说从来不浪费资源。夜魔无语地说道，这无影简直太不要脸了。无影却丝毫不觉，依然说道，老大，我可不是狗，我是……小冰餐在一边立即说道，大哥，我知道你不是狗，你之前说过的。不等无影得意洋洋地说出来，小冰餐就补充了一句，你是一个虫子对不对？还是一个绿豆大小的虫子，没想到你一个虫子都能变成这么大。无影听到小冰餐第一句话，心里还有些高兴，可是听到小冰餐说到后面的时候，脸色顿时就是一垮。在老大面前，他也不敢教训小冰餐，再说了，现在今夜世界里面有一片他不能进去的禁地，那就是混沌术周围一定的范围。就算是在今夜世界里面，小冰餐只要进了禁地，他一样没有办法教训。此时他只能耷拉着脑袋说道，那是因为我吞噬了地道经，才变异晋级到天涛的。哦，我还以为你只是吃了一枚九级仙妖丹呢，原来还有地道经啊，这两样东西可都算是地级的东西啊，没想到你竟然都能吃得到，你太厉害了。小冰餐竖起大拇指说道。无影的聪明根本就不会比小冰参差，他岂能听不出小冰餐在讥讽他。也就是说，两个都是能让人晋级仙帝的东西，他竟然只能晋级从灵涛晋级到天涛后期，确实是太菜了点。这小冰餐现在越来越不听话了。当初刚刚进今夜世界的时候，跟在自己后面左一句大哥右一句大哥，现在动不动就来一句讥讽，今夜世界里面有自己的禁地，为什么就没有小冰餐的禁地？无影想到这里，心里就在想怎么才能给小冰餐也弄一块禁地来着。可是一想到自己接连吞了地道经和九级仙妖兽的妖丹，现在还没有立什么功劳，再要老大给他一块不让小冰餐进去的禁地，估计有些复杂。要是再有一个小天域就好了，在小天域里面自己能起到的作用就大了。咦，老大，我们又混虚空了呀。无影想到这些事情的时候，才发现此时他们都在虚空之中，而且时空梭的速度还很快。小冰餐不屑地说道，已经在虚空之中飞五六年了，你的消息可真是及时。无影听到这里，立即展开翅膀说道，老大，我对时空梭最熟悉，让我控制时空梭好了，只要告诉我地点去什么地方就行。咦，这时空梭上面怎么没有虚空做标盘了？小冰餐不屑地说道，要是你可以控制，我早就帮忙控制了。控制时空梭，我比你厉害。老大在追一个傻帽，那家伙别的什么都不会，就会逃跑。我们都追了五年了，到现在还没有追到。无影听到小冰餐的话，神识立即就延伸了出去，下一刻他的神识已经看见了在前面疯狂逃走的开迷。老大，我可以在短时间内追上这家伙。无影看见开迷脚下的血色长毛后，立即大声地说道。夜魔听到这里，心里却是一动，无影和小冰餐不同，小冰餐速度虽然快，却没有什么战斗力，用小冰餐去拦截开迷，完全是肉包子打狗，有去无回的事情。但是无影不同，无影现在晋级到了天涛后期，对仙王初期肯定不惧，哪怕不是开迷的对手，他也可以拦住开迷。想到这里，夜魔立即站起来说道，小冰餐，你来控制时空梭。无影，你立即追上那个家伙，那家伙很有可能是一个圣地元神，一旦你追上了，就给你吃了。哈哈，老大看我的。无影听到圣地元神，早就忘了一切了。
不过当他要冲出时空梭的时候，忽然想起了什么，可怜兮兮的回过头来说道，老大，你让我去追一个圣地，不是让我当别人的点心吗？白痴。夜魔一拍无影的脑袋说道，这家伙如果还有圣地的实力，他会逃走。这家伙是夺舍的，最多只是一个仙王而已。夜魔最后一句话刚落音，无影已经带着一道金线冲了出去。无影在时空梭上冲出去，短时间内爆发出来的速度竟然比时空梭还要快上一分。不过夜魔知道无影这个速度也只是麻雀拉屎，硬的只有那么一点点。所以在无影冲出去的同时，他就祭出了世界石秤砣，无论如何也要抓住这次机会。开迷和夜魔一样，他在一边逃跑，也在一边恢复自己的修为。只是因为夜魔追得太紧，他恢复修为的速度实在是太慢了，除了肉身融合速度快一些外，修为上几乎没有多大的效果。当他看见无影的金色影子犹如电光一般过来的时候，立即就感觉到了不对，下一刻无影的大口已经向他咬了下来。开迷心里大惊，血色长矛瞬间祭出，数道血河轰向了无影。而无影却毫无畏惧地张开大口，竟然要将这血河吞进去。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开迷震惊地看着吞噬血河的无影，心里的惊骇无与伦比。他晋级圣地经过了无数的岁月，可是却从未见过有无影这样的仙妖兽，难道这是远古遗失的神兽不成？轰，无影吞噬了数条血河，但是血色长矛带起的血河源源不断，无影背后落下的血河击中，顿时惨呼一声飞了出去。夜魔看见开迷这一下就知道，经过几年的时间，这家伙的修为比之前又提升了一大步。此时夜魔哪里还会有半分犹豫，冲出时空梭，手中的紫旭就是一刀劈出，同时世界石秤砣也轰了下去。第1849章青盟空间，紫旭这一刀劈出，周围虚空中的空间和杀机全部聚拢了起来，这一刀还没有完全祭出，已经在虚空之中形成了一道可怕的紫痕。开迷看得心惊胆战，他看见夜魔的这一刀劈出的裂痕，就知道比起几年前，夜魔这一招神通再次精进，如果他要硬挡这一招，恐怕他的肉身将再次崩溃。这种带起周围虚空的灵力杀机和可怕杀势，根本就不是现在他能挡住的。可惜的是，开迷知道他还必须要挡住，这一招已经完全束缚住了周围的空间，而且他还感觉出来夜魔的神识竟然丝毫不比他差。看见这刀芒已经划空而来，开迷心里一沉，他知道除了挡住之外毫无办法。如果此时他强行逃走，那绝对躲不过对方的下一招，那可就不是要他肉身的事情了，甚至连他的元神都会被爆掉。开迷愤恨不已，陆正群的肉身对他来说实在是太适合不过，可是这才刚刚夺得就要再次废掉，而且废掉后他的元神还不知道能不能逃出。就算是没有人追杀，他的元神能否在虚空中活下去也未可知。如果再给他单独修炼个几年时间，他就再也不惧眼前这个仙王初期了。血色长矛祭出，再次席卷起一道道道玄血河，轰轰之声在虚空之中来回轰鸣。开迷经历过的战斗根本就无法数清楚，就算是他挡不住夜魔这一招，也不会让他因此失去斗志。就在血河即将轰中夜魔的紫旭刀芒之时，一道黑色的漩涡出现在数百里之外。这道漩涡和普通的虚空裂缝看起来也没有多大的区别，可是这个入口却是一个旋转到了极点的漩涡，神识刚刚接触到就被搅得粉碎。而且这个漩涡的周围甚至黑得发亮，和蒙蒙的虚空比起来，这个漩涡就好像一团墨汁一般。开迷看见这个漩涡出来，几乎想都没有想，精血和兽元疯狂地被燃烧起来。几乎在开迷燃烧精血和兽元的同时，他的面孔就从之前的儒雅变成了苍老无比。但在夜墨紫旭刀痕落下的瞬间，开迷已经从刀芒下消失不见。轰，残留的血和倒影被夜墨这一刀划出两半，血和炸裂的声音在虚空散开，一道刀痕清晰地印在了虚空之中，而开迷的身形却消失得无影无踪。夜墨的神识已经捕捉到开迷冲进了那个漆黑的漩涡之中，只是在瞬间，夜墨就已经下定了决心，下一刻他收起了无影和小冰餐，同时也跟着冲进了那个漩涡当中。在进入漩涡的一瞬间，夜墨就已经进了今夜世界。在今夜世界中，夜墨的神识刚刚接触出去，就感觉到石海一阵阵的翻滚，他赶紧收回神识。之前他也见识过一些厉害的地方，可那些地方充其量只是让他延伸出去的神识被剿灭而已，可完全不像今天这样影响到了石海。夜墨心里已经沉了下去，他斩杀开迷的决心强大无比。因为他的神识现在强大无比，之前每次进入虚空裂缝，他都可以用神识捕捉到开迷真灵世界的大致行踪。可是这次他的神识根本就不能有丝毫外放，这种情况下，他不要说捕捉开迷的踪迹了，就是自己到了何处他都不知道了。老大，是不是我干了坏事？那老家伙好厉害，我一口竟然干不掉他，他肯定比一般的仙王要厉害。无影见夜墨在今夜世界里面闷闷不乐，在一边小声地说道。
叶墨摆摆手说道，这不关你的事情，那家伙绝对是一个硬骨头，不是那么好吃的。不杀开谜，叶墨心里实在是不安，但是现在进入了不知名的黑洞漩涡，他只能无奈地等候结果。开谜进入黑洞漩涡之后，神石立即就扫了出去，当他的神石和叶墨一样立即被绞杀，而且石海轰轰作响的时候，开谜不禁反省，他清楚自己终于逃出叶墨的魔抓了，他的神石比叶墨还要强悍一些，连他都无法察觉这漩涡外面那个追他的墨月仙宗的宗主更是找不到这个痕迹。缓缓松了口气的开谜开始在自己的真灵世界中调息，无影强悍的速度和那逆天大口让他现在还心有余悸，这竟然是他都没有见过的一种仙灵兽，或者说是一种什么神兽。而且他还看得出来，那个一口咬下他血河的仙妖兽还处于幼年期，一旦等成长起来将可怕之极。有史以来能有这种吞噬能力的只有无影绦蚕，可是无影绦蚕体积却极小，而且极难成长，就算是他也从未见过晋级到仙绦甚至是天绦的无影绦蚕。开谜摇了摇头，将这些东西抛开，开始专心修炼。但只是两天后，开谜就感觉到了不对，他的真灵世界竟然开始缓缓开裂起来，一道道漩涡乱流从裂开的真灵世界缝隙中扫了进来。不好，自己的真灵世界要破碎，开谜顿时紧张起来。在这种空间乱流之中，一旦真灵世界破碎，那就意味着他将粉身碎骨，连元神都不可能存在了。就在开谜焦急万分的时候，忽然听到咔嚓一声，他心里一沉，立即就知道自己的真灵世界已经破碎。此刻开谜完全抱着必死的念头了，心里更是郁闷之极，他被夜魔追杀了五六年都逃过来了，没想到最后竟然死在了这个虚空漩涡当中。可是随即他却发现了不对，周围的那种漆黑漩涡乱流已经消失不见，他竟然是安然无恙，身周完全是一片青蒙蒙的世界，而真灵世界开裂在他的脚下，真灵世界里面的一些山山水水和灵草之类全部变成了一堆废渣。真灵世界破碎，开谜心里甚至只有庆幸，他的真灵世界破碎他有准备，因为他的世界规则在他身损的时候已经不完整了。当初他的真灵世界为了保住元神就已经有了破损裂缝，再加上世界规则不完全，这次在这黑色的漩涡当中破碎，他是有所准备的。开谜正想打量一下这里是什么地方，忽然想起了刚才卷他进来的那个漩涡，此时那个漩涡早已消失不见，青蒙蒙的空中还残留着一丝丝的波动。就在开谜想要将那些真灵世界残片收起之时，青蒙蒙的空间再次出现了一丝波动。开谜老奸巨猾，此时出现波动岂能有其余的人，他立即就知道这个出现的人很有可能就是叶墨，他根本就来不及收取自己的真灵世界残片，瞬间就再次施展遁术消失的无影无踪。今夜世界落在这青蒙蒙空间的第一时间，叶墨就知道了，同时从今夜世界里出来，一堆真灵世界的残骸堆积在眼前，叶墨立即知道开谜这老家伙应该也来到这里了，而且还被他逃了一命。这里不知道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到处都是青蒙蒙的一片，有些像他之前看见的混沌星域。这些残破的真灵世界叶墨根本就没有时间去管，他的神识已经扫出去，最先要找到的就是开谜的踪迹，绝对不能让这个家伙逃走。叶墨的神识刚刚扫出去，就知道这里的神识被压制，而且压制得非常厉害。随即他就听到一声极其洪亮的嘶吼传来，嘶吼声过后，一头高有十几丈的仙妖兽冲了过来。这仙妖兽长着一张猩猩脸，浑身带着青色的长毛，却能够直立行走。或者说这仙妖兽更像一只直立行走的大猩猩，只是这仙妖兽的大脚落在地面上发出轰轰的震动声音，就算是叶墨都能感觉到地面的颤动。叶墨的仙王领域伸展出去后，这巨大仙妖兽只是大手一挥，叶墨的仙王领域立即就发出一丝丝微不可闻的咔咔细响。同一时间叶墨就受到了反噬，仙元更是一致。这到底是什么东西啊？叶墨惊骇之下，世界石秤砣已经祭出，因为感觉这东西不同寻常，叶墨第一招就是世界石秤砣的神通泰山压。轰，世界石秤砣砸中了这高大仙妖兽的手臂，发出震耳欲聋的轰鸣之声。嗡嗡一声，叶墨的世界石秤砣立即飞了出去，下一刻这秤砣已经飞出数里远，而这高大仙妖兽的手臂竟然安然无恙。叶墨大惊，他从未见过如此可怕的仙妖兽。而此时这仙妖兽似乎被叶墨的举动激怒了，抬起几丈长的巨臂对叶墨就是一巴掌拍了过来。可怕的压力顿时在这青蒙蒙的虚空之中挤压开来，叶墨大惊，这种压力完全是这仙妖兽一巴掌带过来的，没有任何的神识压力，也没有任何的领域束缚，这种纯粹的力量竟然也可以带出如此可怕的压力，简直就是骇人听闻。叶墨疯狂的燃烧仙元，瞬间就从这种压力下挣脱开来，随即就是一个瞬移。叶墨刚刚瞬移走，这仙妖兽的一巴掌已经拍在了叶墨所在的地方，
而刚才夜幕站立的地方立即就变成了一个方圆数十里的巨大沟壑。之前在那片地方上的东西早已化成齑粉，没有一点点痕迹留下。第150章可怕星兽。夜幕心里暗惊，此时哪里还敢继续和这个东西打，这种仙妖兽如果不是没有神识和法术，他根本就不够看。看见夜幕退走，那仙妖兽大步追了过来，而且那速度犹如流星一般奇快无比。夜幕赶紧祭出了时空梭，加快了逃跑的速度。如果不跑的话，夜幕还只是震惊那一头仙妖兽怎么如此厉害。当夜幕一跑起来，顿时惊呆了。在他的眼前和神识中，到处都是这种密密麻麻的仙妖兽，有些很小，只有一两丈高，而那些大的甚至比刚才他遇见的那种仙妖兽还要高大很多，有一部分甚至还带着翅膀，这还怎么逃？夜幕和那仙妖兽的打斗已经惊动了其余的仙妖兽，那些仙妖兽纷纷向夜幕冲了过来。眼看四面八方都被这种仙妖兽围住，而这种仙妖兽强大的力量气场就能将空间束缚住，夜幕更是不敢有丝毫怠慢。时空梭犹如空间瞬移一般的冲了出去，至于开迷是生是死，夜幕根本就管不到了。十几个呼吸后，夜幕发现就算是他再走，入眼的也都是这种仙妖兽，唯一的区别是有的地方多一些，有的地方少一些。夜幕找到一处周围这种仙妖兽稍微稀疏的地方落下，这才将无影和小兵参叫了出来。你们谁认识这种仙妖兽？夜幕第一句话就问道。无影茫然地摇了摇头，他也不知道这种仙妖兽。小兵参却说道，老大，这叫星兽，不是仙妖兽，也不是神兽，是一种生存在边界的兽类。这种兽只修炼肉身和力量，却不修炼元神和神识，更没有神通法术。但是一般的神通法术对他们得力量根本无解，这就是质的区别。当力量大到一定的程度时，不需要仙元，不需要神识，只是纯粹的力道就可以撕裂一切。夜幕点点头，很赞同小兵参的话，刚才那个十几丈高的星兽就是因为纯粹的力量就将周围的空间控制住，而且他的仙王领域在这种纯粹的力量下根本就无济于事。小兵参见夜幕认可他的话，更是看着无影得意洋洋地说道，星兽出现的地方必定是介于边界，但是这个边界可能很小，也可能一辈子也飞不到边。一般的介于边界都有混沌气息，而星兽最喜欢的就是这种混沌气息。不过现在有混沌气息的地方很少了，所以星兽也就很少，这里出现这么多的星兽倒是奇怪。无影讪讪地说道，小参，你的见识还是不错的。小兵参得意地说道，那当然，我还知道星兽的内丹叫星丹，是可以炼制顶级炼体仙丹的。在小兵参说话间，已经有星兽看见了夜幕这边，立即都疯狂地冲了过来。夜幕知道既然到了这种地方，想要一味逃跑可能不大现实了，只能应付。这次冲过来的星兽都在十丈高之下，夜幕知道星兽厉害，这次根本就不敢有任何保留，子虚带起刀芒劈出。又是一招彩虹，冲在最前面的那只星兽看见夜幕的紫色刀芒已经劈了过来，立即嘶吼一声，抬起拳头对着子虚就是一拳。轰，星兽的拳头和子虚刀芒撞击在一起，顿时激起了漫天的空空炸响，地面都塌陷开来。这只星兽比起之前夜幕对付的那只星兽要小许多，刀芒在星兽的身上开裂了一条口子，青色的液体流了下来，让夜幕明白这只星兽流的血也是青色的。小兵参不能战斗，早就被夜幕收起，而无影甚至不等星兽冲过来就主动冲了出去。刚才小兵参表现不错，他如果不表现表现，老大一不开心让小兵参做大哥，他做小弟可就不完美了。无影同样的大吼一声，张开了巨大的大口，一头只有两三丈高的星兽竟然被无影一口吞下。夜幕虽然一招就让和他对敌的星兽受伤，却想不到无影竟然如此生猛，连三丈高的星兽都可以一口吞掉。看样子无影这一次闭关几年倒是没有白搭。而和夜幕对敌的那头星兽在受伤后更是愤怒到了极点，再次嘶吼着冲向了夜幕。夜幕却收起子虚，抬手扬起一道道轰鸣的雷光，这一道道轰鸣的雷光在空中炸响了开来，犹如银河乱舞。炸响声中，这一道道和浩瀚沙海一般的雷光瞬间就凝聚起来，形成了一道水桶粗细的雷枪。雷枪破空而下，斜着从虚空中刺下。砰，这巨大星兽的力量气场在雷枪下犹如泡沫一般，瞬间就化成了飞灰。轰，雷枪斜着刺入这星兽的胸口，依然没有停止，直接再次插入坚硬的地面，将这头星兽钉在了地面之上。而这星兽冲向夜幕的脚步瞬间就停息了下来，然后愣愣地看着这刺入他胸口的雷枪。半晌后雷枪消失，星兽这才不甘心地倒了下去，激起漫天的尘土，将他背后的一些巨大石块全部砸得粉碎。夜幕暗自松了口气，这东西实在是太难杀了，他接连施展了两道神通才杀了其中一个不到十丈的星兽。这么多的星兽，如果他施展神通根本就不用星兽来主动攻击他，他自己
就要累死掉。呜，这东西太难吃了。无影的声音在夜墨背后传来。夜墨却来不及管无影了，在无影吞了一只星兽，夜墨斩杀了一只星兽后，无数的星兽已经冲了过来。夜墨很清楚，这种星兽简单的雷狐剑根本就不起作用，至于天火九阳，夜墨估计也够呛。而且天火九阳对仙元和神识的损耗实在是太大了，夜墨根本就坚持不了多久，他干脆祭出了四叠浪。一道道数十丈高的岩浪火墙冲了出去，眨眼间在夜墨和无影的前方已经是一片炙热的火海。第一道岩浪席卷着可怕的气势扑向了无穷无尽冲过来的星兽，而夜墨却震惊地发现，在他的第一道岩浪出去后，只是有部分矮小的星兽被岩浪击杀，而更多的星兽却是安然无恙，最多只是萎靡了一些而已，或者说将他们身上的那一层青蒙蒙的毛发全部卷走了，让这些星兽看起来更是漆黑一片。夜墨仙元催动下，第二、第三、第四道岩浪接连推了出去，可怕的炙热瞬间就将这一片地方融化开来，爆裂声响起，四道岩浪之后，这里数千星兽立即是非死即伤，一些比较矮小的星兽已经完全化为灰烬，而一些高大的星兽还依然只是处于受伤状态。夜墨心里暗自骇然，四叠浪神通极度消耗仙元和神识，这种可怕的神通攻击竟然还不能将这些星兽杀光，可见这星兽的强悍实在是难以想象。远处的嘶吼传来，夜墨知道他需要快点逃了，如果不逃的话，等那些星兽过来，他可不能无休无止地施展四叠浪，如果有十几丈高的星兽，四叠浪也无法对他造成伤害，更何况这里还有几十丈高的星兽。夜墨收起被他雷枪斩杀的那头星兽，带起无影进入了今夜世界，同一时间今夜世界遁入地底。夜墨进入今夜世界后，立即就将星兽丢给了无影。无影欣喜之下又是一口吞下，虽然这东西难吃，可是无影却知道这东西对他的好处实在是太大了，此时他需要的是不断增加自己的实力，之前就因为他没有一口干掉那个老头，结果才让老大跑到这里面来。一天后，夜墨再次带着无影冲出今夜世界，周围早已又聚集满了密密麻麻的星兽，此时夜墨不再使用四叠浪，他的四叠浪对付这些星兽消耗太大，而且这里的星兽密密麻麻，根本就是不是四叠浪可以杀光的。夜墨直接祭出紫序，开始不断的和这些星兽拼杀，而无影不停的吞噬星兽，最初的时候无影还只能吞噬两三丈高的，到了后面只要十丈之下的他都敢吞，一旦发现消化不良的时候，无影立即就遁入了今夜世界，等在今夜世界中消化完毕，再次出来吞噬这些星兽。而夜墨此时在星兽群中已经进入刀道神通杀戮当中，他渐渐的明白斩杀星兽需要的不仅仅是仙元和神识，而且还要有一种力量规则，这种力量规则极难被掌握，但是只要捕捉到了其中的一丝力量规则灵感，就算是十丈的星兽依然可以一刀斩杀，而不需要任何神通，但是一旦这星兽高于十丈，就完全超脱了这种普通的力量规则，进入了一个新的层次。一道道紫色刀芒被夜墨劈出，这些刀芒有的一出去就可以斩杀一头星兽，而有的刀芒却对星兽丝毫无损。没有被杀的星兽很快再次冲击上来，对夜墨挥拳，那些可怕巨大的拳头不断地轰击在夜墨的身上，就算是夜墨仙灵体后期的炼体修为也不断地被打得皮开肉绽。夜墨只能一边劈出紫序，一边运转炼体功法，无影不断地出入今夜世界和青蒙世界之间，不停地吞噬这种星兽。他和夜墨两人无休无止地在这种杀戮中度过，一旦有了超过十丈高的星兽过来，他们就逃到另外一个地方，继续以这种方式战斗星兽。夜墨是为了感悟斩杀星兽的力量规则，无影纯粹是为了晋级，更何况在这种地方，他们除了杀星兽根本就没有出路。